现在是早上的11点钟，外面太阳刚起来。等下这里吃个午饭，在外面发电，剪剪视频，然后继续往那个喀什方向走。昨天买了根链子给那个寻梅带上，把它绑在那个车子边上，这样的话它可以在外面晒晒太阳，也不至于乱跑。我在这个窗子这里也能见得到它，不然它到处去翻那个垃圾吃，那流浪惯了老是捡那垃圾吃。还在跑动，不然它乱跑，它看到垃圾它就到处去捡来吃的。现在还没彻底改掉那个坏习惯。昨天捡那个煤特别耐烧啊，这里面现在还是特别暖和，煤还没烧完好像，你看还是热的。昨天捡那种质量要更好一点感觉。我看有些朋友问我现在怎么不用这个大炉子炒菜了，在这里回复着，不是充不到气啊，只要有充煤气的地方都能像上次那个方法一样把那个气灌过来用，只不过是现在天气太冷，气温太低了，就算充到气这个气也出不来，所以这个炉子暂时用不上，到时候天气暖和了还会继续用这个大炉子炒菜。这是昨晚露营的地方，一大片戈壁滩，这边好像被人挖过，不知道干嘛的。把熏煤解开活动一下。我昨天捡的那些煤再炸一下啊，还有一些大块的。这不是吃的哦，远一点，来砸到你，不要来这里。我看有些朋友说用袋子装的再砸，不知道怎么想，不知道多少个袋子够我砸烂。碎的捡起来不浪费。现在是下午的3点钟，剪完了视频，充满了电，继续往喀什方向走。上后虽然比较小，这块是大卡的，大卡的。你在吃什么啊？啊，看看，别乱咬啊！这什么东西？吃什么垃圾？路上还是有一些。哦，这块也还可以哦，1斤左右，不错。到这了，又发现一块，赶紧往回跑，不知道是不是。这不是大卡，也不是低卡，这不是煤。这边这段路几乎没有风景，一望无际的戈壁滩。现在来到了这个阿恰勒镇。骑累了，下来这个镇子这里逛逛。这边有超市，有卖水果蔬菜的，不过蔬菜我是够了，不用买了。什么肉？牛肉，就牛肉啊？鸡肉没有？鸡肉。哦，我想买点鸡肉，但没有鸡肉。他那里写着有鸡肉。这一盒一盒的应该是那个酸奶，新疆特色。这边有个水果摊。有橘子，看着挺不错的，买点橘子，晚上热的时候可以吃。这砂糖橘啊10块钱，10块1公斤，一边包裹。这种呢6块钱，1公斤。1公斤1块。我买这种吧。解暑。可以了，5种还不少。6块。 6
问，哎，好好。哇，这边那么多馕，品种还不少，各式各样的，你看。买一个吧，它是干粮备着。买这个齿轮，拿这种多少钱啊2块。2块啊，拿一个吧。买了点砂糖橘，一个齿轮状的馕。现在吃有点冷，冰冷冷的。哇，晚上再吃吧。这里有一家大一点的超市，看看有没有鸡肉卖。今天就想吃鸡。本地的土鸡的28呀、啊， 1公斤，对，本地的。这隔壁店拿过来的，哦，那行，那我要这只吧，凑一下吧。2年，那个嘛就2个月、3个月的这个什么？哦，这个2个月、3个月的， 2、3年。那个2年的说，这个是40块，他说是新疆本地土鸡，尝一尝好不好吃？现在走的这一段是将近100公里的无人区，中间没有村子，没有镇子的，太荒凉了。这边这段路没有一点生机。又往前跑了将近30公里，不跑了，天马上就黑了。进到这里面来找个地方露营，很荒啊。今晚就在这里露营了。我已经往前跑了30公里了，一路上没看到任何人居住啊，除了边上有条大道，就是这么荒凉的地方了。学妹，上来活动活动。往下跳你就会，往上跳你就不会。去上厕所去了。学妹，过来，过来。哎，能叫动哦。过来。好，对，越来越听话了。晚点给你吃鸡。哎，不要，又开始搞了是吧？哇，荒郊野岭了，特别冷啊！收拾下，准备做饭，晚上吃鸡。这是今天捡到的，就几块，不是很多。好像有一块大的，其他一些小的。把寻梅抱进来了，不让它在外面玩了。担心有什么野生动物，让它在这里休息吧，这里也暖和一点。这地方没柴火，晚上烧酒精块。养起来就暖和了。刚才烧了点水在小方车里面擦洗了下身体啊，擦完我就有点后悔了。擦完之后流点那个清鼻水了。哇，这无人区这个荒郊野外的这个温度可不是盖的，比昨天晚上那个地方冷太多了。刚才把那个鸡放到这里面来解冻一下，因为它是急冻的，等一下把它砍来烧了吃。这鸡肉质看着确实是那种紧实的，捏起来紧绷绷的。解冻的话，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，越等越硬。这种鸡不是很大的，也就是2斤左右啊。这火特别旺，今晚要用它来烧鸡吃。垫个袋子在这里砍鸡算了。今晚尝一尝这个土鸡。把寻梅的口粮切上来先。砍来解冻快一点。
冻得手指头都麻了，赶紧搞来吃。这些就不搞太小，这样吃才过瘾。洗一洗，再过水。太香了，搞个鸡腿尝一尝。这皮是真的脆啊！这鸡炖了有1个小时，中途我有去试过，要炖那么久才烂。来个鸡翅。打点米饭，那勺子忘记拿进来了，直接倒一点汤汁。这个荒郊野外的特别冷，吃点这个热食舒服多了。我看到现在的有网友私信问我这个取暖炉在哪里买的，这不是买的，我置顶视频那里有，这是我在北京的时候按照小黄车这个尺寸量身打造出来的，买不到一模一样的。我用的是一些厨具，叫师傅帮我焊接出来的。其实在家里面没必要把这个炉子小，在我这小黄车里面来说的话，这个效果就特别好。温度调高一点的话，能调到40多度，热到满头大汗都有。而冬天就完全靠这个炉子取暖了。好像路上看到有煤点，也不用钱，越炖越有味道。原来这地方的温度是零下18度，哇塞！今天吃好了，也让寻梅放纵一把，不用吃米饭了，看他等不起了，进去啊！就给他煮了一些鸡肉啊，鸡脖子还有那个鸡屁股啊，先吃个鸡屁股。
这个进氧管也装好了，外面刮点风。装了这个的话，怎么刮风也不用担心这个一氧化碳倒灌。吃点叫橘子，今天买的时候不敢吃，那时候太冰冷了。现在吃刚好，解解暑，解解渴。舒服。离喀什现在就是300公里左右了，很快就到那边。听说喀什是个美丽的地方，美食又多，到时候到了那边好好休整一下，好好感受一下。